去了。到了，就在里面而已啊，没经过这个关内。进入露营区就有这个刺激的坡度哦。没有，这是我专属的大会。好多哦，白色的，很漂亮。就是这一关。如果一路上都是就很漂亮。是有一个岛它哦往下，哦，有个是。应该到了。哦，这个鞋哦，有点像那去那个什么刺激哦，刺激哦。那个嘛，那个很少丈那个什么玛雅那个。哦，抖哦抖哦哦！你们可以先， B 区是不是你们可以先搭我们？B 区是不是？ B 区2张对 B， 而且好早就有人来了。5点就可以进来了。没有啊，有些5点也没那么早啊。我想早点进来看，有些人在想。所以这里是 B 吗？没有，这 B 呀B。对啊 B 吧。这个里面下地这我才拿了。哎，这样搭好了，有没有？我这个服你的乘凉哦，你的乘凉哦，你的乘凉哦，帅哥一，你在干嘛啊？帅哥一，你在那边干嘛呢？因为你在看什么？你想出去玩呢？你有碰他吗？没有水过来啊，哪敢碰他？就靠他嘞。好局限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就会有好处。但他车床真的是很多。对啊，因为那超美的有湿湿没有那种。我是他跟我说的，名字被改成习惯。要拆帐篷，营主让我们要空间大一点，所以他要拆帐篷。然后这车子呢就可以比较后面去，我们的营同区就可以大一点。像营主来讲说草地区它一个空位，所以我们的车子可以停到对面的草地区。并不是他要拆干嘛委屈自己呢？对不对？拆掉，空间比较大，没错。好，加油，辛苦了哈。是你自己有意愿，对不对？不是被逼的，对不对？心里没有很差吧？没有哈，就当做是在搭在路而已嘛，对不对哈？是不是啊？他不是被逼的，他自己。
啊，我不知道。那是任天堂哦，烫，烫。这个就比较麻烦一点。笑死！是我闲人不当，要去当他的。嗯，不是。就很不舒服，然后检查都没有用，然后还是核磁共振都没有用。也还不错吃。是啊，你要这一口吗？是会辣的。要。简单的美味。好。美克丁啊，投影是要中间。还是要软硬啊。嗨，我是蓉蓉，我们在这是167路，地点在新竹尖石的彩虹桥露营区。营区呢是只有草地跟雨棚2个区域，然后雨棚区呢大小不一样，然后价钱都一样。那当然是要订大的啦，对不对？那雨棚区非常的多 ，A、B、C 都有。那草地也是 A、B、C 都有，然后都是 A 区的草地、雨棚都在一起这样子，然后一层一层上来的。他们这边营区的设定就是主要是以车速为主。嗯，对。对啊，所以好像是说，如果你们是车长天地的会员的话，来这边可能会有一些优惠。对，对。然后我们就往下去看咯。它的地点就在我们之前路过的发呆亭，再转上来一点点地方而已。虽然是说转上来一点了，然后这边的坡度也是一下子瞬间拉高了很多了。嗯。但是也不会说真的是很困难。对啊，不会太难困难，就是有些部分地方会比较不好，会者要稍微注意。对，然后如果你要泡温泉的话，惠来温泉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这边呢就是 A 区，下面就是 B 区，最下面就是 C 区，就是梯田式的一层一层这样下去。那 A 区就在最上面这样子，然后你可以看得到，就是左边就是草地区，右边就是雨棚区，它的规划是在一起的。那虽然是说它是一层一层的，但是呢，你也不要太担心说，会不会冰箱啊太远或者厕所太远？不会哦，它就是每一层都有专属的冰箱跟卫浴，所以就是非常的方便，而且它的雨棚区又蛮大的。然后也可以看得出来，你看我们 B 区 A、B、C 的话，就只有 B 区的空间卫浴空间是最大的，然后它的间数也是最多的。这里还有一大优点，隐藏版优点好像很多人都不知道哦，就是呢，它这里有温水洗手台。这边有3个洗手台，你可以看得到这边有2个水管，就是有一个秘密，这里有温水。哇，如果你冬天你要洗碗的话，很方便。男厕跟女厕也都是分开的。很多人一开始来的话呢都不知道，就以为只有男厕这边，所以女厕也在后面。但是我们觉得它的设计有点不方便。为什么女厕是在这边，而且晚上是最暗的？所以我们都偷偷跑到男厕去上厕所。我们现在刚刚这样看过一下 ，B 跟 C 蛮妙的。一开始我们觉得 C 好像比较大，但好像实际这样算起来，它们的长度来看起来都是一
样。不过宽的话是的确是有比较大。对，他们的宽大概足足我们大概拿卷子去量，它宽足足长了70多公分左右。所以真的来讲，西区一样的价钱来讲的话，西区空间真的会比较大一点点。而且这边还有一个很方便的哦，就是它每一张都有一个洗手台，这点是可以加分的哎。它洗手台旁边的那个放的过完瓢的空间也蛮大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，我们觉得这边的一个问题是在于说，设计一开始是偏向于车速，这是我们看得出来的。如果你是搭帐的话，你要搭雨棚区底下的话，会有个问题是说，你的车子的停放的问题，因为车子停放的空间其实在这个营区来讲是蛮有限的，除非是说刚好他们今天没有满帐，它可以让你车子停到草地区。那如果说在于满帐的情况之下的话，你车子可能要停到雨棚区的另外一边，就像我们昨天这样停起来，停到那里面，那你只剩下一半的空间搭你的帐篷的话，这或许就会变得有点不太方便的地方啦。而且虽然说它是雨棚区，但是它都是碎石，是可以下钉的。然后你不用额外再准备一个雨棚水泥地需要的帐篷这样。就是我们今天来到彩虹桥来的这样子感觉起来的营区的一些感受，给大家一些建议呢。干嘛呢？干嘛？布布。这是什么防空警报吗？整体来说呢，这个营区还是非常的推。最主要是营主啊，真的很忙每天都是骑着一个小布布，然后在那边巡逻啊什么的，然后还会提醒大家说哦，现在时间可以去洗澡咯，现在时间赶快哦，开始吃晚餐咯，赶快准备晚餐咯，然后就是非常的贴心就对了。然后他会说，那个现在时间10点咯，请大家就是麻烦小声一点，轻声细语的，他就是非常的贴心，然后都会时时的跟大家提醒一下这样子。我觉得整体来说还是蛮棒的。好，影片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